颠覆传统的音响物件，就是在一个14.5和2.5的空间里面，颠覆了传统音响设计制造的理念。是2.3，还比那还少。2.3，对，还少0.2，对不对？2.3 14.5，然后6.8，然后呢6.8，是。那更精彩的是，它是一个音乐重播的利器，和音响史走到今天颠覆传统的音响物件。